Hello， 各位，好久没有在 YouTube 圈呢跟大家见面了。那在视频开始之前，帮我点击 Subscribe。今天呢 ，Cindy Work and Play 要带大家去哪里呢？今天呢，要带大家去一个我自己本身非常喜欢的一个新山坡地区的公寓项目。据说它是斥巨资打造了2层楼的一个 showroom， 非常的漂亮。真的有那么卷的发展商吗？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就马上去啦 ，Let's go。OK， 我们已经来到它的 Sales Gallery 了。然后这个项目的发展商呢，就是 PGB 的发展商，还是跟那个 Paragon Gateway 跟 Paragon Signature Suites 同一个发展商。然后进来这边呢，它就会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圆的这个荧幕哦。然后它这边呢就可以显示，然后这边有个 screen 啊，然后这边就可以显示说，它可以显示整个项目的 overview， 就是说 RTS 距离多远。然后 City Square CIQ 7.7公里，然后它整个项目坐落于在哪里一个位置，可以让你更清楚明白这整个项目的地点位置在哪里。其实这一个项目的 H 地点是在哪里的？想必大家都知道这个苏丹皇宫这一块吧，就是苏丹的这个皇冠。然后它的项目就在对面这一区而已，所以这一条是 Skudai Highway 过来，这边就是往博迪 CIQ 的方向去啦。所以它的项目是在这里，然后这边是新山坡地区各大的一些 City Square 啊，像是 Country Garden 啊，还有 CIQ 等等。然后它有2个 Tower A， 然后这个是 Tower A 的一个景观，它就是给你看一下，你如果买的这个单位的方向的景观会是怎么样？是 Unblock View 还是就是那个 City View 等等的，你都可以看得到。OK， 现在先带大家来看它的沙盘这一边。OK， 它现在是有2个 phase 的，就是 phase 1、phase 2，但是现在只是开卖 phase 1先啦，就是Tower A 跟Tower V。OK， 然后它的1到6楼是卡巴，它楼下是没有店面的哈，楼下是没有店面的。然后它是1到6楼是卡巴，然后7楼到7A 哦都是 facilities， 然后8到36楼就是 residence。OK， 所以它都是有36楼啦，一层楼有22间单位，然后都有5家电梯给你用。它的 facilities 高达20多种以上，所以你看这边是泳池，然后还有 gym room， 然后小孩子的泳池等等都有哦，还有这种空中花园。很多人广告都会说，距离 CIQ 多近，但是你们却不知道 H 到底多近，也在哪里。OK， 大家可以看这边是这个项目，然后这边是 Beletan Dangabe， 就是那个Dangabe Country Garden 楼下的那个 shopping mall， 然后这边就是 CIQ， 所以它是一条线直去的，然后是没有红绿灯的，只有一个会在阿富间那一边而已。所以它这边不只是去 CIQ 靠近，如果说你要上 Skudai 也是走这边上去，这边就是 Skudai Highway 了。然后如果说你要去 Iskandar Putri 这边的这个路口 ，OK， 你转这边下来就可以来到 Iskandar 了。然后这个路口你再上去，你又可以去到 Skudai 的任何一个地方。所以它其实交通地理位置是非常的棒，四通八达，你要去哪里基本上都很方便。重点是这边现在还有 free shuttle bus 再送你来回 CIQ， 而且它的 point 不多，所以它大概是25分钟到30分钟一趟。因为有些项目的那个 shuttle bus 它停的 point 比较多，所以相对来讲它的时间就比较长，可能40分钟到45分钟一趟。但是这边的话，我有看过，它大概就是4到5个 point， 所以它的时间就会再缩短咯。现在先带大家上2楼它的 showroom 看看啦。Going up. Doors are closing. 所以它的 showroom 就会在楼上，然后这边都是有1房1加1、2房跟3房的户型。那今天呢，就带大家先看它的1房1侧。这是它1房1侧的户型，都是453 square feet。然后这边是它的入户门，它的 main door 一进来，这个 digital lock 发展商都是有包给你了的。
然后这边就有一个 yard， 就是可以给你放洗衣机啊，或者是晾衣服之类的。然后呢，这边就是厨房，厨房的壁橱、上下柜子跟那个厨房灶炉都是发展商已经包给你了的。然后这边就是它这边你就可以放一个 dining table， 就是如果是 studio 来讲的话，这种一房通常都是小间。可能2情侣啊，或者是单身者1个人住、2个人住，所以呢 ，dining table 其实也不用到太大，这样子就很足够了。然后这边是客厅的位置，然后呢，我很喜欢它的一个部分就是它是一房，它不是那种 studio， 就是人家开门，因为有些人想要隐私，然后他就会一开门他就觉得哇，一眼望过去都是自己整间家了，所以有些人就会比较想要找这种一房的户型，就是有一个门隔起来。这边还可以做一个这样子的梳妆台，然后这边是它的洗手间。我自己是真的非常喜欢他们的这个一房款的，因为453 square feet 对于我来讲的话，其实是很足够了啦。如果说不是到很大的家庭，然后最主要是我很喜欢它是有一个房的，它不算 studio， 就是因为我自己其实也非常需要隐私嘛。可能有时候有亲戚朋友啊要来家里找你玩，找你做客，如果你是那种 studio， 就是一打开门。一眼望完的话，你就觉得没有什么自己隐私，可能你的内衣内裤全部都丢在床上，所以呢，我就是觉得很喜欢它这边会有一个房间，这样子隔一个门进来，所以这边才是你的睡房，所以这样子就会更增加你的隐私的这个隐私性咯。所以我就非常喜欢它的 studio， 而且它的 studio 是性价比最高的一个房款，只需要350到380千左右就可以买到了。所以现在带大家看它的下一个房款，1加1房。OK， 这个是它的1加1房，然后是656 square feet 的，所以呢，相当来讲呢，它的那个空间会比一房的大很多。OK， 其实大蛮多的。OK， 这边是入户门一进来，你看它的厨房就已经是有这样子的一个比较大的一个空间了。一样厨房灶炉啊、壁橱这些都包给你了。然后这是它的呀。它的呀，然后到这边客厅 ，OK， 看一下它的一房，1加1房 ，OK， 这个是它的主人房，主人房壁橱也是有包给你了的，然后冷气还有一个电风扇都会包给你，然后这个是它的主人房然后空间一样，这边可以就是做一个梳妆台。然后它的不一样的地方是，它的厕所是通的，它是1加1房一侧，然后它的加1房就会在主人房的正对面这里加1房可以拿来做什么？其实它可以拿来当儿童房，就是可能放那种儿童上下的那种子母床也可以，或者是你觉得它真的是比较小。你觉得睡不到人的话，你可以拿来做你的书房，或者是你的衣帽间。其实你看它这样子做书房，其实也很不错，就是有自己的一个阅读空间。然后如果你要拿来做女生啊，就可以拿来打造自己的一个衣帽间。然后这个旁边就是它的就是通的厕所。那如果你问我说推不推荐1加1其实如果是以投资者来讲的话，我是不太推荐，毕竟那个加1房真的会比较少，有需要用到的，除非你是自己住，我觉得自己住就可以用那个加1房来打造自己想要的一个空间。那如果是你投资的角度来讲的话，因为它跟一房的价格都有一些偏差，所以你投资的话，你就要去想，你这个加1房可以拿来干嘛？所以如果说我觉得自己住，我会比较推荐啦，因为那个加1的那一个小房，我们就可以拿来打造自己的书房，或者是打造自己的衣帽间、儿童房等等。所以如果是投资的话，我还是会比较推荐1房的。这个是它的最大房款，3房3侧984 square feet。你看它的客厅相对来讲真的是空间非常的大。然后这边是它的 main door。OK， 我们从 main door 一进来，你就会得到一个这样的 view。然后这边是你的饭厅，非常的温馨。然后这边就是你的厨房，厨房跟它的也会比较大一点。刚刚那边的都是3片砖，这边的是4片砖那么大。
这3房的要会比较大一些。然后就到这边是饭厅，就一家人可以坐在这边吃饭这样子。然后就到他的房间 ，OK， 他的主人房在这里 ，OK， 他主人房，然后这是主人房的卫生间，然后这是主人房的一个空间。它整体设计不是长形的，都是非常的方正，所以你摆家具不会好像左顶右顶就觉得比较窄还是怎么样。你看这边还可以放一个这么大的一个梳妆台，然后这边是一个衣橱，这个衣橱也是发展商包给你了的。现在我们去看一下它的另外一个房间，它这个是3房3厕哦，所以刚刚主人房这边已经有一间厕所了。所以它不同的是，它这边也有一间厕所，它的第2房。这是他的第2房间，然后摆上一个梳妆台，跟这个壁橱也是刚刚好的。这是2房的一个厕所，然后就到他的小房，这边小房就可以拿来做成儿童房啊，或者是长辈房，都是刚刚好的。然后这边就是他的公卫的厕所。说它这个项目的话，2房它就没有做到showroom，但是我会放layout在这边给你们看。说这边的发展商有包的是壁橱，然后还有客厅跟主人房的ceiling fan，还有所有房间跟客厅的冷气，厨房上下柜还有灶炉都是包给你了的。所以其实我真的是非常喜欢这个发展商的项目嘞。早期他出第1个项目是那个 Paragon Gateway 的时候，其实我已经非常喜欢了。然后那时候我比较卖多的是在新加坡的顾客。然后现在这一个他的第2个项目，因为 Paragon Gateway 已经卖完了 ，OK， 所以我也有很多顾客就是要找 Paragon Gateway， 但是没有关系，买不到 Gateway 不用紧。Calia Residence 真的是性价比超高，在波迪的一个公寓。它的1房来讲的话，最低是350千起，然后2房1+1的话是400多千左右，然后2房的话是500多千。它的最大的3房或者 Key 3房只需要650千就可以买到了，所以它真的是我可以讲是整个波迪 area 性价比最高的一个公寓。其实因为你也要知道波迪就是靠近 CIQ 嘛，所以它其实周边的房价都会非常的高，就是700-800千那种。然后但是它这边的3房3次只要650千，主要是因为现在它在开卖这第1 phase， 然后也是第1手第1期，所以你们要的就赶快。OK， 基本上整个 showroom 就是这样子了。如果你有想要知道它现在有什么 promotion， 然后有什么样的福利，有什么样的 early bird promotion 等等之类的 ，OK， 你就赶快留言 PM 联系我 ，OK， 我可以来免费带你参观，然后也免费帮你计算你的贷款情况。最后一定要 subscribe 我的频道啊！那下一集要带你是 walk 还是 play， 你就不会错过啦。那今天就到这里咯，拜拜。